那个人那些事，那个人和茄子先生在 KTV 唱歌。Oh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。哦、oh. oh, ，闭嘴，让我好好听歌。啊，想当年我的少年时代，游览车上必点的就是《爱你》，明明就是神曲，五六不能亡。我难过，是心灵不能忘，唱爱你啦。哦，难不成你喜欢制服妹啊？不，因为我怀念在校正穿制服跳爱你啊。你喜欢王心凌唱过的哪些歌曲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哟。